花海航行，用心讲述每一个故事。科幻小说《优秀种族》，作者杰罗姆·比克斯。3万年前，两个男子身处冰雪覆盖的高山上，俯瞰着山下的土地。他们前额低而倾斜，脸宽鼻大。在这块土地上居住着两个不同的种族，他们是其中之一。另外一个部族经常袭击侵犯他们，让他们感到恐惧和害怕。就在两人看着雪景，谈论着对眼前的这片土地的热爱时，却没有注意到一队野蛮人正在向他们逼近。那批人发起了突袭，两人在袭击中倒地身亡了。时光荏苒，过去了3万年，两个探险者在阿尔卑斯山中远足旅行。他们注意到山上的冰雪中露出一个黑乎乎的东西，那似乎是人体的模样。他们报了警，警官来到现场，他们惊讶地发现被埋在雪里的绝不是一个普通的登山者。很快，苏黎世大学的几位教授闻讯赶到了现场，他们看着尸体，无法掩饰脸上的惊讶之情。他们认为这一发现有着重大意义，这是研究人类祖先至今为止最大的发现。可以肯定的是，那是典型的尼安德特人的尸体，而这里是一个谋杀现场。只是永远也无法将谋杀者逮捕归案，因为这场谋杀发生在数万年之前。在进化心理学家格尔德的房间里，坐着几个重量级的人物，他们都是各个研究领域的精英，其中有人类体质学家、遗传学家以及医学院教授。他们都收到格尔德教授的邀请，来此密议。格尔德说道：阿尔卑斯山中的重大发现，各位都已经知道了，那是2具保存完好的尼安德特人的遗体。根据碳同位素的年代测定，他们大约生活在3万年之前。从1848年尼安德特人头骨被发现之后，这一原始人类的分支始终都是一个谜。我们一直在努力探索尼安德特人的智力水平以及在人类发展史上的地位。人们对人类进化过程中的这一旁支有着诸多揣测。首先，尼安德特人的脑容量较大，却被认为是头脑简单的野蛮人。我们现在知道尼安德特人会制造工具，在法国就发现了他们制造的面具，在以色列还发现了尼安德特人的一根舌骨，它推翻了尼安德特人不会说话的理论。关于尼安德特人仍然有着许多未解之谜，但现在我们有机会来破解这种种谜团。我已获得新近发现的尼安德特人遗体的一些样本。今晚之所以将各位请来，就是想要制定一个计划，如何利用现代遗传学和试管受精技术来产生一个尼安德特人。这样，所有与尼安德特人有关的谜团就都迎刃而解了。接下来，遗传学家发言道，要产生一个活生生的个体，只有克隆技术能够做到这一点。但是，将克隆技术应用在人类身上太危险了，而且还是非法的。格尔德辩解说，不，我们不是要克隆现在的人类，我们要克隆的只是尼安德特人的科学样本，这与法律并不冲突。格尔德的这个说辞打消了众人的疑虑。很快，几位专家都相继表态愿意配合研究，并提供相应的帮助。唯有医学院的教授还有些犹豫。他说道，这个计划实行起来并不难，我们可以将卵子内的 DNA 物质取出，塞进尼安德特人的 DNA， 然后就可以开始有丝分裂的细胞分裂过程。我还可以找到几位愿意做代孕母亲的女性。但是我的问题是，真的应该这么做吗？以科学的名义复制出一个尼安德特人来，随心所欲地创造出一个个体，他将拥有人类的情感，拥有一个灵魂，这与克隆一头绵羊是完全不同的。但格尔德认为此事意义重大，同时也具有科学上和伦理道德上的复杂性。然而，科学要进步，人类要探索自身的进化之路，就必然要冒一些风险。激烈的争论一直进行到曙光从书房的窗户里射进来。当地球上新的一天开始的时候，他们最终达成了共识，人类对自身的探索即将掀开新的篇章。格尔德提供了那冷冻的组织样本，
遗传学家利用样本从中提取克隆所需要的 DNA， 并将卵子和 DNA 结合起来所需要的其他物质提取出来，创造一个新的生命体的旅程就此开始。之后每天观察卵子的孵化情况，最终10个精胚中有6个存活了下来。接着医学院教授找到了3名愿意代孕的妇女，3个女子的身体里都植入了尼安德特人的2个精胚。他们都被告知胚胎属于一对非常富有的夫妻，他们将获得丰厚的报酬，但必须严加保密。后来有2位女子中途流产，让大家对计划能否成功产生了疑虑。所幸另外一个孕妇状况一直都非常稳定，足月之后她被安排在一个秘密诊所进行了生产，孩子顺利生了下来。从这2个婴儿出生那一刻起，格尔德大为惊诧，婴儿似乎很紧张，他们似乎有着一种与生俱来的恐惧感，他们似乎知道自己与人类的不同。婴儿在一个秘密实验室里渐渐长大，他们体格强健，6个月就能走路，而且他们比想象中更加灵活，根本不是普遍认为的尼安德特人是动作笨拙的野蛮人。但是对于格尔德来说，最重要的是通过对他们心理发展的研究，最终要揭开尼安德特人之谜。那2个孩子分别叫亚当和约翰，孩子18个月就开始说话，他们不像人类孩子那样是从牙牙学语开始的。那天格尔德走进他们的房间时，听见他们在说话，他惊得目瞪口呆。他们的发音标准而明亮，拥有较高的鼻音，并且通过对他们心理发展的研究，格尔德觉得他们与同龄的人类孩子相比，发育成熟要快得多。4年之后，试验的结果让格尔德觉得越来越不安。其他几个参与人员希望实验的结果能够早日公布，他们都质问格尔德，亚当和约翰的克隆实验已经成功，2个孩子与以前的其他克隆动物不同，并没有出现早衰迹象，是时候公布研究成果了。但格尔德认为，按照2个孩子的年龄，他们目前的智力水平是相当惊人的，仍然需要继续研究之后再说。而本次研究论文的发表被无限期延后了。由于格尔德的想法让几个参与者产生了分歧，他们自己撰写了论文并进行了发表。很快，科学界获知了2个尼安德特孩子的存在，要求加入研究的各种请求纷至沓来，这让格尔德倍感焦虑，穷于应付。如今亚当和约翰已经10岁了，已经拥有尼安德特人所有的身体特征，但真正令格尔德困惑的是他们的智力水平。格尔德教这2个孩子读书识字，他们如饥似渴地埋头于书中，他们对知识的渴望远远超过当代的人类，似乎想要弥补曾经灭绝了几10万年的遗憾似的。这2个孩子的表现已经让格尔德产生了深深的恐惧。5年后的一个风雨之夜，格尔德驱车来到了尼安德特人的住处。现在他们已经15岁了，在某些方面他们已经远远超越了人类。格尔德进到客厅里，2个孩子正在看书，格尔德掏出了一把手枪。亚当说道，我知道这一天早晚会到来，我知道历史是会重演的，你们害怕我们，我已经读过了所有关于尼安德特人的书籍，人类科学家们对我们的智力之谜有着各种推测，你现在已经明白那些理论是如何大错特错，同时我们也都明白，只因为我们之间有那么一点差别，你们人类只以自我为中心，因为我们优于你们，所以对于你们来说是一种威胁。约翰和我只能接受这次实验唯一可能的结果。格尔德万般纠结，他还是扣动了扳机。2声枪响过后，他明白，尼安德特人是优秀的种族，而自己才是真正的野蛮人。